用再买桑巴啦，今天教你用2颗 HomePod mini 就能完成杜比音效的效果哦。首先，我们将2颗 HomePod 加入家庭，把它们放置到同一个房间。当我们这么做时，系统会跳出提示，我们选择作为喇叭组。我们可以先将 HomePod 命名为左 HomePod、右 HomePod。系统对应的位置相反时，我们可以选择中间的橘色按键进行交换。这时，我们的 HomePod 就已经列为群组喽。不要忘记把 HomePod 放到左右两侧，这样不只能够同步播放，还能够变成双声道音响哦。CP 值超高，不用花大钱就可以享有家庭的剧院级音效。还想知道更多 HomeKey 的隐藏玩法吗？追踪我们，一起解锁更多的 HomeKey 小撇步哦。HomeKey 技巧不怕不会 ，Siri 教到你会。